将事业重心转往大陆发展，也经常会在网上和粉丝分享生活日常。近日就有网友在泰国餐厅巧遇正在用餐的言承旭，只见照片中可以看到言承旭身穿黑色上衣，戴着黑色鸭舌帽，整个人看起来相当低调。同时眼尖的网友还发现，在他对面和他一起共进晚餐的，正是日前和言承旭在大陆综艺节目中同住一间房的张云龙。两人虽然相差十多岁，个性也不太相同，但却非常合拍。之前录制节目时还常常上演小学生的吵架戏码，互动可说是超级有趣。而同框画面曝光后，也让不少粉丝直呼就是最怀念这个组合啊。